办泡仔宴会时，要避免发生意外，要遵守几个重要的事项哦。买泡仔宴会时，要选有打认可标示的产品，一定要遵守产品标示的使用方法。加油站、专用设备、大众捷运系统，加高架道路范围内严禁放烟火。民众会当放上放泡仔烟火电子音效来代替，降低环境负担，做伙欢喜过安全佮环保的假期。烟火安全爱注意，泡仔音效真闹热。